嗯。爸爸，Good morning。来看一下，冷是不是？看着，奶奶，嗯。嗯。如果这样放两个，那个走了。嘿嘿嘿嘿。妈妈，不行。遗憾没有了。小鸟，小鸟不能飞，不能飞。小鸟，小鸟不能飞呀，不能飞。小鸟放大一点。哎呦，飞走了，哈哈，你飞走了，飞走了，小鸟，小鸟飞走了，哎呀，飞走了。